大龙是秦董的命根子，要是大龙倒了，林霍肯定内疚死，恨死自己了。你也别这么大压力，你也不想的。接下来打算怎么办？找投资，就当这个时候谁会进来啊？那也得试试啊。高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姚总临时有个紧急会议，恐怕今天不能跟你见面，让你久等了。没关系，那可以帮我约明天的时间吗？姚总明天出差，最近可能都不在公司。明白了，打扰。高山。喂，张总，哎，之前那个大龙那个案子，我微信里跟你说过了，这个我明白，麻烦了。第一次走投无路，高山，你也该尝到教训了。喂，高先生您好，我是丰能投资的前台，上午我们见过面的。你好。是这样的，刚我们姚总交代，今天晚上有空可以约见您，不知道您有没有时间一起吃个便饭？当然有了。那好，地址我稍后发你。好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出来，喝酒喝酒，快喝！姚总你好，我是高山。小高来了，哎，别吵别吵。小高啊，我看你呢，也是个爽快人啊。我看好你，看好你啊！来，再喝一个。不好意思，去个收银间。等你啊！姚总喝多了，其他人送他回去了。没关系，剩下的事你可以跟我谈。好。这个是大龙的计划书。不好意思，手滑，麻烦高总帮忙捡起来。耍我呢？现在才发现，我从来不会把时间浪费在失败者身上。大龙不适合丰能投资，再见。
边。